风也吹不走。对，因为最近网络有一个很多的这个影片，不管是用各式各样的这种水柱啦，或抢风，怎么弄都弄不垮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实验说，真的是能够那么牢靠吗？因为毕竟它还是假发，不是真的自己的头发嘛。哦，去跳对，水啊，之前不是那个邱毅委员嘛？对，对，很不礼貌，不礼貌，不没礼貌，这人家很重要的东西。这个是粘在头上吗？对，它其实就是用那个胶带固定。会不舒服。对，然后就这样一圈以后，然后这样固定再上去而已。来，直接看我们的实测 VCR。长久以来，我一直找不到一顶牢固好用的假发。走在路上，路人都会捡到我的假发，想绑个鞋带，假发也一直掉下来。到底什么时候我才能遇见我心目中的假发呢？但是听说网络上有号称绝对不会被吹掉的假发，我仿佛看到我等待已久的毛发终于要出现在我的头上。今天我就来试试，这假发真的那么厉害吗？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到了自助洗车场，来，高压清水，我们今天就来看看这个水柱有多强。有够惨的 VCR，这太扯了啦，这会死人哎！为了测这一顶假发，那很厉耶，这会死人的，太夸张了。苹果表示，我觉得好无辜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强力水柱能不能把我这顶假发冲掉了。来吧！但是好痛，但是经过这个测试，这顶假发依旧屹立不摇，所以自助洗车场强力水柱成功。接下来我们前往桃园中央大学进行另外一项测试。各位，今天我们来到了中央大学风洞实验室。它可以产生各种的风量来测试物品对风的这个耐受度，它还能产生台风等级的巨大风量哦！这会被吹走吧？神经病！不要把空调搞成这样会死人了！不要闹了，不弄了，太夸张了，人都被吹走了。阿弥陀佛，来吧，该来的还是要来的，暴风就让它侵袭我吧！都吹走了。虽然经过中台这样风浪的袭击，还是可以把这个头发稳稳的粘在我的头上，而且发型变顺。我想这一顶头发真的通过了考验，而且它跟我应该形影不离的。但是现在我紧张的是，等一下回家如果卸不下来，我女儿还会认得我吗？她会哭的啊。但是对于实验来说，这个实验成功。厉害！这是真的实验的呢，真的厉害，风洞真的是科学级的实验。但是你以为经过不是结束了吗？有风有水就他说这一集来就很轻松，就看那个风生水起，好运到。来，什么？因为你刚刚那个，你会抓自己喜欢的角度，来，不会被吹掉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场直接来，有没有看过那个德州电锯杀人狂？站好别动，敢用。对，找那个风
吹凤气。时间到。OK， 很厉害。哎，变帅了。令人感动，实验成功。